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欢迎来到老黑频道啊！今天节目聊聊谁呀？聊聊阿桑奇啊！阿桑奇呀，凶多吉少啊！是美国他在伦敦这个高等法院上赢得上诉啊，事关引渡维基解密的创始人阿桑奇已面对刑事指控，包括违反间谍法与合谋入侵政府电脑。新闻在这里啊。给大致搂一下啊，就是说啊，美国引渡阿桑奇，并且已经正在引渡了。看这个啊，这是阿桑奇被引渡的画面啊，你看看现在这个情况，人的这个精神面貌，你能够看到已经十分的苍老啊。跟之前咱们就是说看看这个图片啊。是一个帅哥呀，阿桑奇本来是一个大帅哥呀，正是因为自己的良心啊，他看到了很多不该看的东西，看到了美国很多丑陋啊、罪恶的东西，然后决定把他给公之于众。公之于众，这不就是他样事儿了吗？啊，你与整个世界为敌啊，你与美国为敌，不就等于与整个世界为敌吗？这个世界谁不看美国的脸色说话呀？在厄瓜多尔驻这个美国的驻英国的这个大使馆一躲躲了这么多年啊，到最后还是难逃一死吧啊！因为我为什么敢这么说啊？因为之前像阿桑奇他透露了很多信息，特别是希拉里啊，奥巴马那届政府干了很多事儿啊，我查了很多资料啊，什么班加西惨案啦。还有什么中东那边、伊朗那边，哎呀，就是有很多见不得人的勾当啊！你能够知道他们的手段是什么样的手段？哎，人命啊，是吧？当初班加西惨案发生的时候啊，希拉里正在睡觉呢，啊，不能打扰希拉里，结果硬拖，把班加西那边人都给拖死啊！为什么呀？因为班加西的人掌握了某某人贩卖这个什么。军火啊，拿美国的军火贩卖给恐怖分子啊，在中东挑起战争，找到证据了，几个当事人必死啊，就是说你必须得死，然后是吧？然后在班加西那边啊，搞点人出来啊，什么抗议啊，打击抗议美帝国主义啊，然后冲进大使馆把人弄死了啊，这些是阿桑奇就是归功于阿桑奇嘛。还有很多的事情呢，就是不一一说了吧。反正邮件门呐，包括川普在2016年在竞选总统的时候啊，跟这个希拉里辩论啊，在讨论这个邮件门的时候，就是能不能解释一下，能不能解释一下？啊，希拉里当时是呵呵呵呵呵呵呵啊，其实心里他清楚，但是他装啊，作为一个政客，演戏是必须的呀。结果这个邮件门到现在呢，也就是不了了之啊，不了了之。现在阿桑奇啊被抓走了啊，阿桑奇他是为这个世界付出太多了啊。他说呀，我不是在泄露政府的秘密，而是在揭露政府的犯罪啊。可以说他是有一个非常伟大的人格啊，包括有记者啊，还是英国的。啊，就是跟他在一起生活，啊，有人还说阿桑奇神经病啊，在这个领事馆里边天天闹，天天闹，他躲了多少年了？人在这里面一天两天还行，十天半月还行，一下这么多年躲在里面，要疯的，人会要疯的，是吧？这里有网友评论啊，咱们可以大致过一过网友的评论。有人说啊，政客用合理非约束屁民，然后为所欲为，是啊。所以说，我现在我看有谁还在坚持合理飞，我就想送你两个字“傻逼”啊！坚持合理飞的，我就想送你两个字“傻逼”啊！香港合理飞怎么样了？美国合理飞怎么样了？包括欧盟啊，你一天到晚你还合理飞，合理飞解决不了问题啊！以前可以，以前在一个有良知的时代，在一个政府还讲脸还要脸的时代啊，像里根时代，政府要脸啊，在什么撒切尔夫人时代，政府要脸啊。那个时候你合理飞没问题啊，现在你合理飞，弄死你啊！现在你合理飞正是他们想看到的，他就想通过你用一些合理飞的方式啊，去抗争，
看似你是在履行自己的权利啊，看似你有言论自由的权利啊，好像你是自由民主的一个人，在一个民主社会在履行你的应尽的公民责任。实际上，他们不鸟你啊。加州罢免纽森，是吧？你合理非你去罢免，结果到最后呢，纽森不是还是连任吗？啊，然后美国大峡谷啊，猫腻啊，审查这一块，你再合理非，审来审去，审来审去啊。我们知道他们在啊搞事情，他们自己本身也知道自己在搞事情，他们也知道我们知道他在搞事情，他也知道我们知道他知道我们知道他在搞事情。然后呢，你再合理非，我就不理你啊，这就是合理非，实在给我提合理非是吧？你不要跟我聊这个话题啊。啊，阿桑奇他才是那个最应该获得诺贝尔和平奖的人啊，世界英雄啊，世界良心啊，疯了！阿桑奇其实没有疯，是这个世界疯了啊。有人还说什么什么鸡巴什么阴谋论网站，赶紧让你们这帮人自然淘汰吧！啊，我不知道他是说的是谁啊。对啊，你可以说这个阿桑奇是吧？你说他是搞阴谋论，实际上那是有条有理有据的。如果说是造谣啊，如果说是假的，根本就没有必要抓人啊。如果是假的话，是造谣的话，一纸传票就可以了。造谣都站不住脚的，是吧？你比方就举例子嘛，说说什么布什他是只猴子。然后布什觉得受到了屈辱，然后给你打官司，你说啊，我因为我喜欢猴，是吧？就是一个从一个司法层面，你传播谣言是没事的啊，因为在油管上，你每天就可以看到各种各样的谣言，可以看到各种各样的胡说八道啊。但是呢，胡说八道没人管，胡说八道没人问，胡说八道有人看，有钱赚，广告费赚的那是，哎呀，每个月啊一两万，好几万的赚。啊，这是胡说八道，没事儿。如果阿桑奇他要是胡说八道，他造希拉里的谣，他造奥巴马的谣，是吧？他如果说要是纯造谣的话，他根本就没事儿，根本就懒得搭理他，是吧？就是没有做过的事情，你怎么去找证据呢？所以说，正是因为阿桑奇他说的是真话，他说的都是那些人坏蛋他们曾经干过的坏事，那些坏蛋他们心里心虚啊。一个呢是杀人灭口，另外一个呢是要杀鸡儆猴啊，以儆效尤啊。所以说阿桑奇啊，这一次被弄到美国之后，凶多吉少，凶多吉少。可能没过几天啊，得病啦；再没过几天，病危啦；再过几天，离世啦。哎，是吧？所以说呀，看到这么一个新闻，我们得做好心理准备啊。不要觉得什么邪不压正，也不要觉得美国民主啊，这个什么自我纠正、自我纠错的能力啊，这个之前我有这层认知呢，之前只能说我以前我很幼稚啊，现在看问题跟以前不一样了。当然，你希望不希望？当然，你说我希望不希望？那么何李飞就能够好起来呢？我当然希望啊，我也想说一些打鸡血的话。大家放心好了，相信美国的民主制度，相信美国的三权分立与民主的自我修复制度，可以让美国渡过难关的，同志们，躺平就好了，是吧？说这种打鸡血的话，哎呀，有流量，别人爱看，但是我不想说这样的话，说的太多了，腻了啊！现在就是佛系啊，爱咋咋地，流量，你爱，是吧？破罐破摔吧，哎，反正就是说，尽可能的说点我自己的观点啊，哪怕说你观众说我是胡说八道，有些话呢我也不明说啊，老观众心有灵犀啊，一点就通，先说这么多啊，阿桑奇啊，危险呐！